都野猪要吃羊子。它都吃羊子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我是莽子。今天来到了南川景福山脚下一个叫大风坡的地方。我们在那个地图上发现呢，大风坡那个地方好像还有几栋那种零零碎碎的房子，我们也不晓得那点有人住没得哈。由于今天是下雨天哈，上面的路比较陡，我们车就停在上面哈，没开下来，我们步行。在地图上呢，也显示那个地方是一条毛路，看来我们还是没走错哈，老王。对头，但是你发现没有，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了一片石林。哎，对头。今天因为那个天空不作美哈，在下雾，我们感觉跟老王两个好像进入了那个仙境一样。莽仔，不知这个地方还有人住没得哈？我也不当清楚哦。其实，在地图上显示啊，那个山的前面是一条峡谷，但是今天呢，因为雾太大了，看不清楚。但是我们能听到起流水的声音哈。莽仔，过来。发现有房屋了。哦，那里还有栋房子哈。这个房子有点像那种电影里面那种，但不知有人居住没有哈？那不是在烧火吗？在冒烟嘞。我们下去看一下。走。哎，我都看到有个有个人了耶。好啊，我都没看到。那家，哎，你好。有人。到这里啊，哦，你要再贴菜呀？他不能我嘛？不能。在做饭啊？吃过了。你老家是这里的，应该是老家在这里哈。是这个地方的人。是这里的人。你是哪里的啊？我是长寿的。哪里啊？长寿哈。那你们平时那里耍的人应该很多哈？多得很。哎呀，我说今天这里面风景好好哦，我们就在转进来看到那边一片石林，好漂亮哦！石林里面有一像花海一样的，耶！我说这个地方还有老乡在这里住耶。有人。你的前面是一个峡谷啊？那下面是一个峡谷啊？峡谷。来旅游的人都要到峡谷去哦，他刚去了。都要峡谷去啊？下去远吗去嘛？他有那个去啊，他有杠的啊，那个垭口来的给。是的啊。那你在这里住了多少年？好多代人了。好多代人了呀。真的不摆了这个景点，感觉你这个真的是一个世外桃源嘞。有点冷，海拔高。海拔高吧？海拔1200米。1200啦。哦，他们那点还做了菜的哈。哦，做那个菜，弄了院起来那里。山那个大，山大。哎，有没得那种野生动物那些？野生动物只有野猪几只，反正是没得狼。那个旅游的一天那个多有狼，有那个狼咬人啊。好，进来的人那么多哈。碰到野猪的几率都很低哈。野猪是有的。野猪啊，毛狗啊，些都有。毛狗啊，混子啊，一猪吃猪这些都有，就是一些小型的东西吧。野猪属于大型野猪叫啊。你们看到经常可能看得到哈。它就是啃咬羊，咱们那个王。哦，这野猪要吃羊子。它都吃羊子。那野猪还很恐怖哦，我说起。野猪这个很恶。哦。那你们看得到怕不怕呀？看到之后还是怕啊，他吵人呐。他按人。还要往你人还拱起来。好黑人哦。柴米油盐那些都是外面买来拉进来哈。活人也在做。自己做点小菜嘛。都是哪一部米分。啊油啊那些在外面的买进来。猪啊些这里有养猪场噻。肉肯定都不用买了。之前没喂猪来杀呀？自己喂猪来杀猪噻。以前那点没成景区的时候的话，可能还新赶场那些是噻。要新赶场。在哪点去赶场啊？这都要去赶场哦，还是？确实那个。现在在哪点赶场啊？赶场场馆都是，都接近1个小时。以前如果没通车，可能还是够得走哈。
月那走3个小时，工走。人工走哈，我们还可以干先锋啊、三回啊、南平啊，那些小乡镇哈。那叔叔打扰你了哈。打扰了。没事没事。